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吉祥。咱们刚才看到这一片有雪的地方，是我们这房前的菜园子，夏天在里边种菜啊。然后，现在在这个期间也出不了门，咱们不能在屋里光待着，在屋里待着也是挺闷得慌的。出来找点事儿做吧，在这个菜园子呢，把这个房前这个雪给它往这边清一清它，要不然过两天一化，它会把那个墙皮浸湿的，墙皮浸湿以后会粉那个砖的，咱们给它清理清理，找点事情做吧，反正打发点时间也。看看这雪多厚，这个房檐跟前这块的雪，这要被风，这雪可厚了呢，还到哪了？啥赶上都，你看这鞋，这高腰鞋都灌包了都，都得有30-40公分厚啊，这块40公分吧，差不多一块。在外边正好可以呼吸呼吸新鲜空气，在我们自己家这小院的小农家院的，也不出家门。搓这么地吧，搓出这么宽一个距离来，这个雪在那化的水啥的，不到墙根就行了。咱们就这么地，然后开始上院里把那个冰溜子给它砸了去。好玩的这是啊，这个大，咱把这个冰溜子给它掰了它啊，都给拿了它，要不别人从这儿过啥的，万一掉下来再砸脑袋上，就麻烦了。哎呀，这这么大，这大冰溜，真大呀！可以拿玩吗？来，过去啊。先放这里吧。啊？放这里。放哪呀？放这个就行。摆那儿哈。放这边。这家伙摆这儿，那个你能够装上了？那个那边呢？够不着。嗯，够不着。我抱着你够。好啊。嗯。够。哎呦！哎呀！又沉了。哎呀！又沉了，你脑子。真嗯。好，这个再过来。好。这个人过来了，来了。什么？没过来。哎，这是俩的，俩在一块儿的，真好玩啊！动手，就放进去吧。抽着的，不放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咱们就到这儿了啊！谢谢你们的观看，欢迎没关注的关注一下啊！咱们希望能早日赶紧的能出门，然后能出户外呼吸新鲜空气啊，是不是啊？希望这个疫情早早的赶紧过去啊！再见，下期见，朋友们，拜拜。